我是 Coco。 今天我们来聊的话题是做爱时男人对女人的期待有哪些。想要拥有完美的性生活，男人的性能力就显得非常的重要了，尤其是男性的阴茎尺寸和性爱的持久力。如果在性爱时女人非常的在意伴侣的尺寸，只会增加她的压力，这样反而发挥不好。性生活中男人对女人的期待有哪些呢？你是不是特别想知道呢？第一是男人渴望被赞美。我们都知道所有的女人都喜欢恭维，其实男人同样需要赞美，尤其在性生活中，你不时的夸奖，比如说你真棒，或者说我好满足，这样不仅可以让你和他享受到性爱的快乐，而且可以增强男性的 自信心。第二是舒适即是性感。女性如果想要彰显自己的性感，有很多方法，比如蕾丝的内衣、丁字裤等等，而舒适的棉质内衣也同样可以让男人性气大增。因此在性爱的时候少穿一些花里胡哨的内衣，如果长时间如此，只会让男人对你失去兴趣。第三，给男人发张自拍照。在这自拍横行的时代，如果女人偶尔给自己的男人发一张自拍照，不需要多么的性感，但一定要整洁而且精神，男人也会感到异常的惊喜。第四是痛痛快快的给出回应。在性生活中，男人其实是非常敏感的，并且缺乏安全感的。当男人向女人发出暗示的时候，如果妻子这时面无表情或是表情平淡，没有一个直接的回应，那么对男人的打击是非常大的。所以如果妻子不在状态或是毫无兴趣的话，不妨直接的告诉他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们节目的记得点击订阅加点赞。